哎，这哥几个弄点词来。不好意思，已经打烊了。打烊就做不了了吗？快进去坐吧，今天都算我的。我们都难成什么样了，你怎么就那么大方呢？真不知道你叫那些狐朋狗友是干什么的。哎呀，行了，反正也是最后一次了。今儿哥几个啊，敞开吃，我买单。头一回见你小子这么大了。明天啊，我就回老家了。往年不到除夕，你也不往回赶了。行了，早去早回。过完年就不打算回来了。这一年啥行情你们也知道，实在是赔不起。正好房租也到期了。那最后一回了，那不得好好宰你顿？吃好嘞，吃贵了今天。对呀、啊。好嘞，马上就来啊。哥姐先慢慢喝，后面还有呢。慢走啊，兄弟们，我来收拾收拾，不送你们了啊。来，你自己看看，一顿饭吃了我们一千多，你怎么那么能装呢？你装啊！这下好了，我们连回家过年的钱都没有了。我问你话呢，你倒是说话呀！行了，收拾吧，收拾完回家。雨在你我心间，千金换不来我们的缘，用泪海形成。哎，兄弟，不说好的都我请吗？谁说那是今年的饭钱？那是明年的。兄弟们。